好，兄弟们好，这里是一龙科技啊，来给大家讲一下这个最新的这个聚合系统 V1.0 的使用教程啊。可以看到这左边现在有4个板块：文章伪原创，还有智能 AI 写作，还有文章续写和对话大模型。先来讲一下这个第一个的使用教程吧，文章伪原创啊。先去找一篇文章，我拿这个我做个演示啊，把这个粘贴到左边来。然后下面可以填写原创度，就是你想它有多原创，我这边要写个90%，原创度90%，然后点开始改写，然后稍等一下，它就会在这个右边去输出改写后的文章。如果你嫌这个文章它还不够原创的话，你就把右边这个复制下来，再给它粘贴到左边，然后再点开始改写，然后这就是一个2次原创。然后稍等一下，它这边已经改写好了，就是第2次去给它进行伪原创。然后再讲一下这个第2个板块，智能 AI 写作，就是你去给它一个关键词，然后它就会去输出，就是根据你这个关键词去写一篇文章。我这边我就写一个关键词啊，春天的风景吧，然后这边段落，你想让它写几段落，你就写几就可以了。我这边要写1，演示一下，然后点开始编写，然后这边它写好了。如果你让它写的长一点，你就把这个数字增加一下，比如说我让它写3段，然后点开始编写。它这个每次生成它都是不一样的，然后稍等一下。然后这边它已经写好了，可以看到它这个写的还是可以的，就是你想它写的更长，你就在这个下面给它这数字你写的高一点，写个8呀，写个10呀什么的。然后再讲一下这个第3个板块啊，文章续写 AI 文章续写啊，就是你在这里你就填写一个你需要去续写的，就是一个片段或者一个文章。我这边我用这个来做演示，比如我填进这一段吧，然后这边你可以要求它去写多少个字，比如我让它写500个字，这边写500就可以了。然后点开始续写，然后等一下，就是它在写的时候，你最好你什么都不要按，然后这边它已经写好了。然后再讲一下这个对话大模型，这个对话大模型的使用教程就是你在上面去写你的问题，然后下面 AI 它就会给你输出它的回答了。我们这个对接的是一个最新的大模型，然后在这边我比如写一个西红柿炒鸡蛋怎么做，然后这边点开始提问，然后稍等一下，它就会输出出来了。好，它这边已经输出出来了。比如我现在再换一个问题，换一个什么问题？去找一个热搜吧，然后你就来这个，来个詹姆斯三杀，詹姆斯，然后开始提问，然后它这边它就已经出来了。这个使用教程就讲到这里了，这个使用还是挺简单的，就是我在上面我都会给你去写一些注释什么的，你按照这个注释你去填写就可以了。